Hello， 大朋友、小朋友、中朋友，我是云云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来梨埠街了。农历17号，我们这里旭日。今天去买那个洗衣机，说了那么久要买洗衣机，今天终于去买了。走，跟在我爸爸后面，看他想去哪里买。车还是蛮多的啊。一到旭日，这条街就一定会堵车。就是我们这个梨埠区基本上其实就是一条长，就差不多300米的街吧，其实很小的，但是中间是主干道，所有的车都要从这里走，老是堵车。在路边的不敢吃了，太沉了。文峰店有文峰家电，还有恒生电器。我想去文峰家電。老闆，寫衣機，屋卡用嘅，咁屋卡3-4個人咧，唔是愛好睇喎。係啊，8公斤咧8公斤咧，那隻，嗱隻呢個8公斤咧990990。啲用相買用相啊嗱，新郎啲門，買啲老牌子中山老味呢，以前開始做都係做4件，做嗰啲班子工啊。8公斤比例800叫啊，最低800叫啊。接到我姑姑了，先去买那个洗衣机吧。哎呀，不管怎么样都是要买的，而且快要过年了，要买的东西、要洗的东西又那么多，890太贵了吧？反正包安裝不要太麻煩就好了。可唔可以兼下朝包裝下咧？而家而家你話點解買啊？而家早啲做都早啲做都好咧。佢呀都不愛每天給我名義咁的喊那點不？走了，他會安排好了。來這個店買呢，是因為我上次準備買空調的時候，我覺得這個店的態度是比較好。但是我爸爸叫我在那個店買，那個店說是親戚，所以這次買是在這個店，我覺得態度相對比較好的一個店。如果他服務好的話，下次買空調還來這裡買。本期視頻就到這裡，一直在堵車，我要去開我自己的車出來，我找一條沒這麼堵的車，沒有這麼堵的路吧。本期視頻就到這裡，拜拜。